一向相信吃什么地方的菜，就要配什么地方的酒，而代表西班牙的，当然是 SANGRIA 了。基本的做法是红酒一瓶，加苹果、金、柠檬各四分之一切片加入，半白糖，加一种叫 GASOSA 的汽酒，白兰地。 威士忌、和冰塊拌勻後要等五至十分鐘，等水果入味再喝。但是各師各法，有些人還喜歡加肉桂粉和淋酒，愛喝強烈的還加添大量的伏特加，淡酒則味太重，是禁忌。有的人以為一定是紅酒。 還不知道有白酒版本呢，所以ZURRIOLA乾脆給你六十種選擇。先從麵包吃起，他們依足加特蘭人的吃法，把麵包烤過之後，給你一顆大蒜和番茄，讓你大力擦上，磨出你自己喜歡的味道來。 吃过了开在东京的ZURRIOLA，他们在那里得到米芝莲一星，但只有 TASTING menu。来到九龙 THE ONE 的这一家，还是单独点菜好了。先吃西班牙黑毛乳猪，烤得非常出色，连魏康兴这个只爱吃与不吃肉的人，也大赞好吃。 来自英常片法国名餐厅，也说不错。风干48个月的伊比亚火腿，加上特制的番茄多士，是餐前小吃的一口份量。上面铺火腿，下面看起来像个小圆球，咬入口中，番茄汤涌出，很是特别。 鸭肝配着用陈醋做的果冻，另外有个红萝卜做的糕点，正配着一长条煮熟的红萝卜条，万事有趣。金的做法向日本人取经，连鱼鳞上桌，鱼鳞煎得爽脆，比鱼肉更好吃。主厨 Pedro Semper 从东京的 ZURRIOLA 派过来。 出身于西班牙北部美食之都 San Sebastian， 也在当地名餐厅做过，来头不少。下次去才吃他们的 tasting menu， 八道菜卖880港币，当今来说已算便宜，加上漂亮的维港夜景，是值得的。地址。 沙咀弥敦道100號 The One 18樓，电话22537111。